在上一节课中呢，我们讲了 C 大调和弦的基本和弦和组成音。那么现在我们再来看 G 大调。那么 G 大调它的主和弦肯定就是 G 和弦了 ，G 和弦。那么它的组成音就变成了哆咪嗦。那么在 C 大调中呢，它是扫西瑞，那是因为它的 C 大调中它是第五级和弦，第五级和弦就是扫西瑞来构成的。那么它既然变成 G 大调了，它是主和弦，它就变成了哆咪嗦。所以说呢，我们在看和弦的组成音哪一个调中，要看它是几级和弦，所以不要只是看见到 G 和弦就说它是哆咪嗦组成的，它是扫西瑞组成的，它在每一个调中都是不一样的。所以我们要看和弦的级数，几级和弦，几级和弦是由哪几个音组成的。那么这就说明了主和弦一级和弦是由哆咪嗦组成的。那么这一级二级是怎么来的呢？比如说我们是 C 大调的话，那么 C 就是一级，那么 Re 由 Re 开始排列组成的和弦呢就是二级 Re 发拉，由 Mi 组成的 Mi 嗦西就是三级和弦，就看它第一个根音是什么，它就是几级。大家可以用这样最简单的方法来记，如果第一个组成音是 Re 的话，那就是二级，是发的话就是四级，是拉的话就是六级，大家可以这样简单的记。那么有了第一个音呢，我们再推出下面后面两个音是非常容易的，它们都是三度关系。比如说我们现在找到一个拉 C 大调中吧，我们找到一个拉，那么它是第一个音是拉，它是六级和弦，那么它的三音音就是推三度，拉西哆，那么就是哆。那么到有了哆了，我们再找它们第五音的话再推三度，哆来咪，那么就变成拉哆咪，就是它的组成音，那么它就是六级，因为它是拉开始的。所以说呢，还是乐理知识呢，我们要大家多理解，多研究，你才能慢慢的去明白。好，我们再记一下 G 大调中主和弦 G 和弦哆咪嗦， AM 是它的二级 Re 发拉， BM 是三级咪嗦西， C 和弦是它的第四级发拉哆，D 和弦是第五级扫西瑞， EM 和弦是第六级拉哆咪。大家一定敢看出来了，那么的 C 和弦它在 C 大调中它是哆咪嗦，在这里变成了法拉哆。所以我就像我说的这个和弦在每一个调中它的组成音是不一样的，所以大家还是一定要记住它的和弦级数，看它在每一个调中它是第几级。那么只要我们打开我们随光盘附带的教学资料的话，在上面我都给大家做了详细的推每一个调的和弦模式，大家看上面的就可以会看得比较明白一点。那么视频中呢，我们就讲解到这里。